灵魂之子，求。无菌蛋。烧油起锅。你别笑。牛气冲天。拿来。你让鬼吗？会做饭的男人真帅。徒手剥榴莲。我操！这。举高点，喝那点。然后厂长输了没有？终于输了，出国。我操！多加点酱油了吧？好。我操！做好事不让人知道，是非非惹人。来老，哟，我也喝。我真的是头一次见到那个水果捞它这么大块芒果，是让我咬掉一半，这么大块。刚才还有一大块，然后我吃了。然后这个是那，哎呀，我天哪！夏天到了，买个雪糕吃。我去。臭了。你可以啊！这个面包真的很。哎呀，完了！